假新闻就是假新闻，但是要破解假新闻，就要把它内容归类，进而快速破解。中嘉奇隆深入地方，提升民众的媒体素养。这一次邀请到创意总监苏佩蓉，以线上授课的方式，教导高中高职学生聪明识破假新闻。是不是真的这么喜欢？只有真的假新闻是假新闻，无心的假新闻是新闻产制的错误发生的。假的假新闻哦，它是很暗黑的哦，它有一些特别的方法哦。这呢，最好的例子就是川普。川普当时在选总统的时候，他很厉害，他说所有媒体都是假新闻。这个时候，川普他自己的阵营，他自己发布的消息就没有一个是假的。但是我也要知道，很多的假新闻其实是从他自己的阵营出去的。好，所以呢，你要怎么样来分辨呢？所以川普的这个部分慢慢就被人家都识破了，永远都是别人是假他是真的，含假含久了怎么样，总是会被发现的嘛。真的、无心的、假的，这三类的假新闻乍看本质相同，但是在操作手法上却不同。苏佩蓉讲师以实际例子分解各类假消息，让学子们了解不实消息、错误消息与恶意消息的差别。老师教我们是媒体辨识，让我们知道假新闻跟真新闻。我也是因为这样才知道，原来假新闻这么夸张。老师总是跟我们说谣言止于智者嘛，所以透过今天的课程呢，我们可以学到如何分辨假消息跟假新闻。然后我觉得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可以除了在第一时间判断消息的正确性，然后也可以让我们当个智者，然后不要再把假消息转发出去给大家。让我学习到如何从标题寻找到错误的资讯。像是网络上有许多假消息，但如果你没有去查证，你会发现很多都是错误的。而更要能体会假讯息，就要融入实作。老师给好内容，请基隆女中及基隆商工的学生下标。薛明宏，你把你的标题讲出来，让大家听听看。啊，穿着制服的警员与被拦下来的热心学童。陈政委。有，孩童疑似冒险犯难，经援警询问后得知。OK， 好，你要怎么样把这个鱼钩放下去，鱼会上钩？这个东西我觉得可以多练习，你们应该就可以抓得到。因为你看，我们刚刚这样讲下来，其实你们已经可以抓到一些东西喽。希望透过线上课程，让孩子们都能拥有思辨能力，进而拍出有内容的作品，传递温暖的力量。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